证，还有我刚刚跟大家分享，还有可能你们都听到周遭人事物的一些发生的实际的情形，我们真的是要怎么样？我们要警醒，阿们，我们要警醒啊！所以说我们刚刚提到说，举凡交鬼、占卜、看相，还有什么摸卜算命等等哈，都是不信任神的举动，是很愚昧的行为。我们不要给恶者留地步。还有我刚刚提到说，圣经清楚记载，马太福音12章也有这样的记载。当恶者被赶逐出去的时候，赶离人生的时候，他就到处游走。一样的情形，我们回去得翻这些圣经真实的记载，来使我们得到警醒。我们不要做这些不信任神的举动。所以我在这边很郑重的来宣告，我们的神是什么？忌邪的神，阿们。忌邪的神，希伯来书、旧约都很清楚说，我们的神是忌邪的神，他是烈火，阿们。我们要离开这些举动。我们要分别出来，所以我们的神是爱我们的神，我们不要越过神，因为他要我们怎么样？凡事规规矩矩，按着次序来行。我知道有一首诗歌，我们可能都会唱，最近常在唱《恩典之路》，有没有？一步又一步，有没有？会不会唱？对。神就是要这样带领我们。主啊，我带着刚强、仁爱、谨守，谨守的心是什么？就是遵行神话语的心，来跟他走。一步一步，然后神说：“我带你走这个恩典的路。”什么是恩典的道路？就是义人的道路。我愿意这样来做的话，义人的道路，圣经说什么？义人的路就像什么？黎明的光，越照越明，直到正晚，就是这样一个恩典。哈利路亚！所以说我们不要做超越神的事情说实在话，如果说今天神让我们知道说明天我自己会发生什么事情。我会中奖，我会发财，我想我们都不能自己，因为太兴奋了，不是太恐惧了这样的消息，所以要牢牢记住，一天的担子一天担就够了，把未来更多交托给神，还有特别是申命记29章29节，我们可以记起来，隐秘的事是属耶和华我们神的，唯有明显的事是永远向我们和我们子孙的，好叫我们遵行这律法和上的一切话，这一节经文对我们有很大的帮助，好，那其实圣经有很多这样一个忧虑的记载。那最后我要分享这个是在马太福音19章提到的，对不起，这个是少年人的忧虑今天没有时间分享这个。我要分享在路加福音10章提到的，也有一个忧愁的实例。那这两个人物我们都很熟，就是谁？马大还有玛利亚。我们可能在很多讲台信息分享听过这样的一个分享，神的话。那特别透过我今天的分享，这边是记载在路加福音10章的38到42节，我们回去可以翻那这边提到说，伯大尼的马大还有玛利亚两姊妹，她们侍奉的事情我们知道这两位姊妹都是热心爱主的人，阿们那至于这两位姊妹，她们的服事有什么差别呢？我来跟大家说明。马大这位姐姐，她是什么？外面的服事，就是魂的服事。那你看圣经记载，我们就知道说，她工作怎么样？忙乱，工作忙碌，心中烦乱。那妹妹玛利亚，她是属于什么样的侍奉？是心里面。内心的侍奉，内心的侍奉。你看圣经说，他安安静静的坐在谁的脚前？耶稣主的脚前，领受真道。那实际上这两种服事，在教会来讲都是需要的，都是需要的也就是说，因为耶稣并没有说，我只要玛利亚，只要大家来听我讲道，不要马大接待。那为什么主在这边会责备马大呢？不然为什么他会称赞高举玛利亚？那我们都知道这个答案，对不对？因为马大讲闲话，对不对？圣经说，他说：“主啊，我妹子留下我一个人服侍你，你不在意吗？”我们就知道马大他有一个错误的观念，是不是他认为说只有这样忙碌
单单来服侍主，为主来捧茶、端饭，才是一个真正的服侍呢？那像玛利亚，我的妹妹，服侍在主的旁边来听到，这样就不是一个服侍。那其实偏重一方，忽视一边，其实都不对。如果说两个人都去忙碌，或是两个人都去听到，那主耶稣他肉体的需要就没有人为他预备。那耶稣到他们的家里，我们就是这样为耶稣基督施礼的，对不对？不是待客之道。所以最特别是我们刚刚提到说，玛利亚最宝贵的是她什么？先选择了什么？上好的福分，我们都很清楚。耶稣说，玛利亚选择了上好的福分，因为她先选择了，她坐在主的面前想领受，她先求什么？灵里面的宝珠，然后才要去服侍。那其实透过玛利亚跟马大他们一个服侍的经历，其实我们可以学习到什么？你看，马大为什么有忧愁？为什么有这样的思虑？为什么？对，最重要就是说，他在服侍主的时候，他也没有专心。他是不是可能一面煮饭？玛利亚不能帮忙，怎么煮？是不是一定是这样的？不知道厨房是不是跟那个他客厅是在一起？我不知道。你看他不专心，他没有好好煮饭，没有做他自己的服侍，他眼睛一直在谁的身上？玛利亚，你看坐在那边偷懒，不来帮我洗菜，我一个人那么忙，然后甚至他说什么，连主都不说一句话。他服侍主的时候不专心，眼睛常常看着妹妹。然后你看，在这样的光景，我们想想看，如果我们常常是在这样一个光景的人，你看你心里会怎么样？会喜乐吗？一定充满了什么？埋怨、苦毒、批评，认为什么都是不公平的。阿们。会有这样的一个光景，越想越委屈，可能一面煮饭一面流眼泪，哇，那个眼泪都变成当天的菜色之一。一直在心里埋怨、嫉妒妹妹，她为这个事情思虑烦恼。所以说马大的光景，弟兄姐妹，就是你我，包括我们本相的一个描述，像不像？像吗？像。你看我举手呢，像吗？像。感谢主我们本相的描述因为多少时候我刚提到教会的侍奉，还有我们在家里面、在学校，甚至在公司，只要有与人一起同工配搭的场合，我们会不会这样的一个情形？我在忙碌，我看到别人好像都坐在那边养我代志，我这心里很多的不平，特别是我们看到所谓的恶人蒙福，我更是心怀不平，我们就埋怨神，说你对我不公平，你偏待我，等等等等，却忽略了我这个时候所做的事工是我自己应当做的。哈利路亚，很重要我们不要一直想到别人，不要眼睛定睛在别人的身上，也许人家刚坐下来，也许人家刚好洗完厕所。也许他出去传福音，阿们。我们眼睛不要单单定睛在别人的身上，别人的好坏是非，有谁鉴察？我们的神，神鉴察人心，神会在这样的事上他掌权，所以我们只要学习什么？我要尽本分，我就不至于什么忧愁、烦恼、挂虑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所以上述的，我们今天分享了3个忧愁的实际的例子，其实圣经记载很多很多。那透过这些例子，那我们刚刚提到说，虽然这个是发生在2000多年前，可是你看传道书说什么？日光之下无新事。你看只要是有人的地方就是会有这些问题。阿们吗？所以说我们知道这样的时日过来，类似的事情一直发生在我们的周遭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。所以说我们如果同样常常为着这样的事情落在什么忧愁之中的时候，我希望我们今天的讲台信息，透过神的话，能够再一次的来怎么样警醒我们自己，来建造我们自己，来安慰我们自己，甚至怎么样调整我们的生命。
阿门吗？阿门，阿门哈。所以说，让我们谨记神的话。我们刚开始读的经文是什么？腓立比书4章6节7节。应当用话语，只要凡事祈求和感谢，将我们所需要的告诉神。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耶稣基督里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。阿门，阿门。好，还有最重要，我们要将一切的忧虑卸给神，因为他顾念我们。阿门。开场感谢赞美神。